咱先来看未来一礼拜的天气哦，因为今仔有一阵锋面来到台湾北部的海面，所以一礼拜北部佮有东部的正锋面会落淡薄仔雨，拜四雨会落较大。气象署是指出讲，要等到拜五雨水才会较少。最近几天日时气温真悬，亲像热浪。不过气象署表示，因为受到台湾北边方面的影响，对今仔日开始天气会较无稳定，尤其拜二甲拜四这两天，伫北部甲东部地区雨势可能会较大。明天水气上是比较偏多的，尤其是在大台北、宜兰跟花莲，可能整天都断断续续会有些短暂雨出现。到了17号，虽然锋面还在北部海面，但是水汽上又明显的减少了。那18号会是锋面目前看起来带来的水汽比较多的一天哦。那这一天的话，预计整个北部跟东半部可能会有些短暂阵雨出现。那从雨势的趋势图也可以看到，这一天的降雨呢范围是比较广的哦。那中南部的话，主要降雨还是集中在中午过后，山区可能会有一些午后阵雨的状态。虽然落雨会让气温稍啊降落来，不过气象署表示，这礼拜各地日时高温大多数会超过30度，尤其北部会升到32度左右。白天的高温普遍都可以来到30度以上。那今天在南部的内陆，我们不排除可能会有35、36度的高温出现了。那后续的部分的话，温度上面变化并没有太多，那只是说在下雨的时候，可能在北部的温度会有稍微转凉一些些。另外，受到北部方面的影响，拜三进前，金门、马祖、卡高、大王视线不好，气象署提醒来回离岛的民众，要爱注意上新的航班资讯。记者林旭凯台北报道。